我觉得这个周玉蔻事情就是一个嘛，就是又是双重标准哦。那他当然反呛网友说，媒体不能透露消息来源，你不懂啦。但问题是我们也都有掌握消息来源啊，我们也不会等抢在指挥中心公布前公布啊。重点是因为公布了会有事，我们会有事，他没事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要讲说怎么样，就摆明了绿色就是特权的颜色。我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哦，大概白小燕案那个时候，那个时候呢，当时我们所有的媒体其实都已经知道白小燕被绑架，可是大家全部都不讲，因为这是我们的默契，希望让警方先顺利破案之后，我们在媒体再公布。结果当时就有一家杂志社，他不管3721就先公布了。公布了之后，那一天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？警方全台湾动员，到便利店啊，到书店啊，去把那个杂志全部收回来，然后去罚那个杂志的钱。那其实我必须讲，跟 CDC 里头有关系的媒体记者其实非常多。我相信很多媒体记者其实不见得比我们的 Coco 姐晚知道。对。但为什么人家会选择不讲？对。因为很简单嘛，因为理由就是第一个，我们记者目的是要让大家知道真相是没有错。对。但是你让大家多几个小时知道真相，对事情并不会有所改变。那个只是你为了要抢自己的影响力，或是知名度，或是你自己的销量。那对绝大多数的媒体来讲，我们不需要去抢这个东西，因为你就算晚几个小时，大家一起公布也不会怎么样。那重点是不要造成民众的恐慌的效应，而且这样的做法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。那可是今天做了，而且他不是只做一次，他做了好几次。对。那问题来了，问题就是，因为他怎么做也都没事。他之前发生同样的事情的时候，大家如果印象深刻的话，当天我记得那个礼拜。他先公布了消息，然后呢，记者问陈忠还在那边一副不知道从哪里来的资料啊，什么讲了一堆，然后下一个礼拜一他就去上他的广播节目。那你不是就亲自在帮他背书吗？对，在我看来，其实也根本Coco姐也不用告诉我们是谁泄露资料，因为我主观认定就是陈忠泄露给你的。那看起来就是这样子吧。不然的话，你告诉我是谁啊？因为防疫中心指挥官亲自容许这个问题，然后他还会回头去问说，在那边 gay 班的回头去问说，这样子要跟法制研究一下，这样数目只公布数目的话会怎么样？你忘记你去年还在讲，不管是真的假的，只要公布就不行。对，你去年自己讲的啊。只要不管是真的消息或假的消息哦，只要公布就罚钱。所以他今天改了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？对，他今天是不实讯息才要罚钱，实在的就不用罚钱。那是怎样？我会觉得你们自己防疫指挥中心，老实讲，陈时中不是我要骂你。假设这个消息不是你自己泄露给周玉蔻的话，我想请教一下，你为什么都不去查到底谁泄露？这在影响你的防疫工作，你忘记了吗？还是你觉得无所谓？还是因为泄露给自己人就不重要？还是因为你对周玉蔻的真爱，所以你无所谓，不计一切？出了真爱。对啊，我不懂啊，不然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真的搞不懂啊。但是我也很郑重的告诉大家，其实从今天下午的记者会，我们已经看到一件事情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？什么事？台湾已经没有防疫指挥官了。对，已经没有了。对，因为这个防疫指挥官把所有的责任全部丢给别人了。对，推给地方政府。现在全部都是地方政府自己搞定啊。那问题来了，其实我觉得这样也蛮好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人站着茅坑不拉屎，根本也没在干事情，每天就在那边不知道在讲什么。你看那个记者会看了都烦，每天那边讲543，我会讲错，照着稿念都会念错。我跟你讲，说真的，我以前很讨厌蔡英文总统，特别讨厌他当读稿机。我现在发觉蔡英文总统还是比较强，至少他念稿子比陈时中强。你看了稿子念都会念错，还好意思当什么防疫中心指挥官？所以指挥官是不是真的要换苏贞昌啊？我觉得换谁都一样，一样他才不敢呢。因为我跟你讲，苏贞昌这个老狐狸绝对不会干这件事情。他要干当初就接了啦。对呀，他当初就知道这个锅很大，所以他故意不要背的。本来照理来讲他是当然指挥官，那现在谁来呢？我觉得谁来都一样，因为现在中央显然是一筹莫展。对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？其实上天对台湾已经很好，上天给了台湾1年多的时间，结果呢？结果我们台湾人就拿去吃喝玩乐，就拿去每天大内宣大外宣了，去拍那个影片，强调自己好棒棒啊。结果到最后一整年下来的时间，我们的负压病房增加了几床？好像听说增加了30床。你知道到底在干什么？我就觉得从地方到中央，你们都不认为说有一天你会需要用到吗？你看到全世界疫情这么紧急，你们怎么都没有想到要去增加相关的东西？还有一件事情。我到今天还来看到，今天本土33例，
333例，境外移入2例，你们到现在还在开放境外啊？你们有毛病吗？你们本土自己的负压病房都不够，你们还在开放，是怎样嫌台湾人死得不够快？我觉得你做陈时中，你好歹做一个防疫中心指挥官，你应该最起码要宣布，即日起所有旅客我们通通都不接了，因为台湾自己已经没有防疫能量了嘛。那你还在接境外回来，境外回来花钱，一个人要治疗200万，4小。老实讲，这200万大家出，这也没什么。重点是我们已经没有病床可以去给人家住了。你知道我朋友，他本来预约5月28号要去，之前没有人要打疫苗的时候，他预约5月28号要去打疫苗，结果今天就来一则通知说，因为那个卫生局把所有疫苗收回了，所以我没办法给你打，直接取消。对，现在都变这样了。是啊，那表示情况很紧急，我觉得收回去也不是不行，但是至少你们要告诉人家说，是不是他要重新再预约吗？还是怎么样？你要告诉人家。那第二个，现在收回疫苗，我只希望你们做一件事情，先给第一线医护，先给他们打吧，赶快先让他们打吧。机师什么机组员，我觉得都先不要考虑了。为什么呢？我觉得台湾现在是要考虑要先断航，不能再让国外的进来了，不是吗？我们还要继续接受国外进来的吗？他说5月19号临时开始禁止转机，好，然后没有外籍居留证的禁止入境。所以本国旅客还是可以进来嘛？那我就觉得奇怪，我请教你一件事，它不是全面封锁。是，我想请教一下，这个时候如果再有华侨从国外回来赶着来看医生，你怎么办？一定会有这种人啊，我们知道一定会有这种人，因为这1年来已经很多这种人啊。你现在自己原来在本土的都已经救不了了，现在国外如果又涌回来，你怎么办？你没有这个能量所以我觉得你们都不去考虑这些问题吗？超前部署到底超前在什么鬼地方去了？大家不要以为我今天看到一堆人还在讲说啊，这个还好嘛，333比我想象中少嘛。拜托我们现在是因为1天只检验了1000多万。对，我们的量能不足才会这样子。你台北市5个检验站就只能检验1000人嘛。对。那新北市现在增加了，再多检验一点嘛。其他县市几乎没有检验了。对。光是这样就已经333例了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们今天把它 double 变成1天检测2000或3000或5000，那个会假设一直按照同样的10%的比例上来，是不是也是倍数上去？对，请问一下你怎么办？所以真的不要开玩笑了。我老讲到现在政府我看到陈其迈今天还在讲，说高雄因为我们这个为阳性的几率太高了，所以我们暂时先不做筛检。我一直觉得很奇怪，昨天我跟淑慧在友台，我也在疑惑这件事情。对，我们明明有这个试剂，明明有这些检验的很方便的工具，对它有可能会有误差，你就算 PCR 一样会有误差，但是至少先筛检出来，你就算一些轻症，你说好现在没有医疗能量，至少让它归在家里不要出来吧。不是吗？所以我不知道这个政府到底在干什么。你明明有这个东西，不愿意大量生产，去年就有的东西到今年你还不愿意做，到现在这个节骨眼还不愿意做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是要大家全部怎样一筹莫展，在家哀嚎吗？然后待命吗？然后刚刚所以讲的，我有点非常同意，新北跟台北这2个城市也是很奇怪，你们为什么今天要让大家去上学一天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你们昨天不能决定这件事吗？昨天已经206例对啊，你们没有看到吗？为什么要叫大家去？然后我想请教一下，你们现在有没有预备要全面停止上班了？这种情况下，我们那个第4级的标准是什么？14天1400例嘛，就是每天平均超过100例嘛。你知不知道这3天已经700例了？对，一半了。对啊，那请问一下，是不是应该马上要做这样的准备了？真的可能要停班停课，这不是我在危言耸听，我不是要造成大家恐慌，这是摆在大家眼前的事实嘛。这是不是要赶快去准备相关的配套，要怎么动？然后你怎么样结合一些民间地方的力量？因为接下来你如果把大家都封在家里头，是不是要考虑怎么运送食物？怎么样相关的一些东西？如果紧急状况的时候应该怎么处理？之前侯友宜去年在演练封城的时候，一堆人都在笑他。对。现在台湾可能真的要面临这个状况，至少双北一定要了。而且我也不懂我真的搞不太懂基隆市被双北包在里头，为什么他就不用？是怎样？病毒到了基隆河那边就自动转弯，是怎样还是怎么？我搞不懂。桃园有多少人在台北上班觉得台湾这么小的一个地方，为什么可以分这么多区域？我也觉得很神奇。
你们这整个决策到底在干什么？所以我真的觉得陈时中，如果你搞了1年多，你觉得很累了，现在状况你没有办法应付了，你可以自己请辞下台，不用一直在那个位置上。我们换另外一个有能力的人，好不好？至少陈建仁是专业吧？对不对？我老讲陈其迈都可以算专业，还有我们的副总统赖清德也是专业啊，他不是公共卫生的吗？所以真的，现在情况已经到了很危急的时候，我也不想再一直去骂人了，因为骂人也没有用了，因为该死的事情你们全部都做出来了。现在是怎么样去补救我们这个大漏洞？拜托，早一点有能力的出来，我不想再看到有人每天下午2点在说干话。立刻订阅中天电视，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。中天新闻不会消失，只会更强大。